为什么车主一定要找我们来修车？这种发动机其实谁都会修。这台途观是之前已经大修过的一个途观车主推荐他来我们这里修的。我们用车主自己的话来说明问题。之前修过那台途观呢，第一个开了这么多年，机油是一点都不少；第二个油耗显著降低；第三个各种缺陷都已经改掉了。所以那个途观车主又推荐了这台途观车主来找我们修。表显公里数12万7啊，实际上呢已经30多万公里了。等一下我们看一下那个变速箱的那个里程，这个是它的真实公里数啊，35万9660，咱就算36万吧。客户反映后面有那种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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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，那我们找一个破路来给它试一下。初步判定是后面的减震器，但是呢减震器车主又换过了。这个减震器拆下来发现什么吗？右边壳螺丝是滑的。哪个螺丝？右边的。啊，这个螺丝滑丝了是吧？对。滑丝了以后，就说明车上的螺纹孔也滑了，拧不紧，所以就会有这种异响。就是这个螺丝，看到没有？被那个家伙你看搞成这个样子，难怪有异响，他硬搞进去的。那先施工一下嘛，反正如果能理出来最好，理不出来嘛，只是像螺纹套了。板牙理一下啊，螺栓就不换了，来不及了。一定要用手能带到底啊！另外一个也试一下，对，用手能带到底。好，这下可以了，带到底就行了。抓紧时间开拆啊，争取下午给它分解完。放吧。拉伤了，难怪声音这么大。这个必须要换了啊，已经磨得很深了，容易漏油啊。这水泵是没有改进过的啊，必须要换掉。啊，用了什么垃圾防冻液？里面怎么这个样子的？我操！那这里。这个就表示什么呢？表示气门导管不行了，密封不好了，接上都往上走了。间隙有点大了啊，这个气门导管必须要换掉。有点刮伤，对吧？哦，刮伤，这就不要了，换掉。看到没有？这地方就直接结出水垢了，太厉害了。这个气门油封看到没有？这气门油封都已经废了，磨得这么大了，你也太坑人了吧？你看。这么小的字，红，这谁看得清楚啊？这个气门导管啊，排气门的都换掉啊。把水箱给它换掉啊。这水箱是原厂贝尔配套的啊，直接上去吧。这个都是带液压的变速箱机脚。终于给我送回来了，赶紧拿下来吧，拿。那这几根气门呢，咱们就都不要了。4根进气门，3根排气门全部换新的。这使用进口的气门弹簧，它不容易断啊，进气门的换掉。使用进口的气门油封啊，比较耐用一些。
咱们使用小活塞啊，这个是小活塞，阻力更小，油耗更低。这些瓦全部都磨损了，虽然说没有拉伤，但是很明显有应力性的整一片的磨损，这必须换掉。咱们严格给它按照颜色把瓦配齐啊。90度。使用原厂带涂层的小瓦，更加耐磨耐用。使用原厂的火花塞啊，30牛米拧紧火花塞。上汽大众原装的凸轮轴啊，我们看一下型号对不对？这个是排气是不分的，进排都一样的。把那个进气的找出来，把这个凸轮轴拿起来看一下，这根就行了。这个是上汽大众原装的凸轮轴啊，原装的凸轮轴，带鸽的，看一下是不是带鸽的？英文字母带鸽，大肚子的鸽啊，带鸽的啊。带鸽的是 1.8T 的啊，这个机油散热器呢，车主自己换过了，所以我们就不给他换了，因为旧的已经磨掉了，咔啦啦咔啦啦响，所以给它换成全新的。朋友的密封圈啊，一次性给它换掉啊。这个是我有专利的废气阀。在原厂的基础上加一个撞拧装置，双重分离，双重保障。这个全新的凸轮轴瓦架啊，换新的，之前那个是硬敲进去的，已经拉掉了。旧的那个泵呢漏油了，我们给它搞个皮尔伯格的啊，原厂配套，但是不带大众标，东西是一样的。这个30牛米啊，不能多也不能少。机油主防密封圈换掉啊。之前这个盘呢磨得很深了，咱们换一个新的。这个其实是3代的盘啊，06K 的，原来那个是06H 的，但这个是可以通用的。这一排插头基本上都是被人干坏的啊，我们给它换新的。发动机总装完毕啊，准备下班了，明天进机舱。之前那个大哥把好换的底盘件都换掉了，难换的你看这个衬套它就不动它。好了，终于换好了啊，又能顶10年用了。这个方向机呢，我们还是给它换了一个翻新的啊，我们自己修是修不好。高规格防冻液啊，原厂只有到 G12或者 G13，咱们 G40吧，应该是。要想车子好，机油一定要用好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给它加顶级好油啊，这个油绝对不虚惊美孚，甚至油有过之啊。而且这个油是阿斯顿马丁专用的，同时符合大众 VW 50200、50500认证，非常适合这个车的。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大众 VW 50200、50500，同时也适合于奔驰，适合于阿斯顿马丁，适合于保时捷，绝对是好油啊！全合成机油啊，不是88、99那种。动！经过1个礼拜的奋斗啊，这台烧机油的被人调过表的，实际35万，实表12万的途观终于修好了，已经恢复到新机的状态。烧机油也解决了，油耗大也解决了，异响也解决了，底盘也搞好了，方向机的问题也解决了，所有问题都解决了。那么明天等车主回来拿车，回去以后呢，按时更换机油，使用 0W40 的 A3B4 机油，
使用燃油添加剂，滤芯脏了就换，不要吹一吹继续用，做到了这些，那你的车将远离烧机油。好了，这一期就到这里，点击加关注，爱车爱熊猫，修烧机油不迷路。完美交车记得点赞关注。